莉亚今天是第一次坐飞机，我们是坐那个 Continental 的，我们要去 San Francisco 哈，我们要回台湾啦。奥莉莉亚第一次坐飞机呢，奥莉莉亚第一次坐飞机，好棒啊！好棒的莉莉亚，好棒啊！好棒啊！莉莉亚坐飞机的呢，莉莉亚好棒啊！妈咪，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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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咪，哎呀！